要就是要，不要就是不要，没关系是什么意思？没关系就是不要啊。话都不会讲，从一了以后教你好了。一进门我就很积极的跑到了这一排机器，就是我们申请护照去香港去澳门的港澳通行证台湾签注的这个机器。旁边的管理员就过来跟我说，哎，你要去台湾干什么？我告诉他我要自由行，然后他告诉我，哎，现在还没有开自由行哦。好吗？所以今天白跑了一趟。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前几天又有个爱国的粉红留学生啊，跑到台裔美国人的脱口秀上去大闹，并大喊道：“我来自中国 ，A real China， 不能接受台湾作为一个不被中共治理的地区啊！”结果被主持人呛爆，台下观众那是笑 S。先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一段暖心的影片啊。Are you Taiwanese? No, no, I'm Chinese. We're Chinese. See this go down.Nothing going down. But you got aggressive. You f***ing scary, dude. It's like, I'm from f***ing China. I own you. You're from China, right? You okay with Taiwan being a country? No. Ouch, dude. Wait, are you born in China? Yes. Okay. Then why the f*** are you here if you love China so much?Raised in Taiwan, so I have some pride of being a Taiwanese person. You're Chinese, and you're here. You have no pride. You out here claiming. Same here. I just want to say this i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aiwan and China. Civilized savages. I'm just kidding. Don't tell the mainland. 好了，看完这个。暖心的影片啊，我有点纳闷，这位粉红你怎么会对台湾人强调你来自 real China？ 我跟你说，在台湾现在只剩蓝统会在乎这个谁是真正的中国。我跟你说啊，我才不要中国这个简称嘞，我想还你，你还不让我还你。以前蒋中正来我们台湾的时候，跟我们台湾人还有原住民讲说，我们你们都是中国，结果中共说，哎，不是啊，不对啊，我才是中国。 OK， 好吧，那我就说，那我现在要是台湾了，你又说不能，你必须得是中国，而我是 real China。 What the 这个东西是我的啊，不，这个东西是我的，那好吧，这个东西还你了，我不要。哎， no， 不准，不许，不可以，这东西必须是你的，而你这个东西必然属于我的，我这个东西才是 real 的我。非常暖心的故事哈，虽然他用你爱中国但你人在美国这个梗去呛小粉红很搞笑，但我觉得 bug 就在这里，他可能当初没想到，所以他事后才说，所以我也一样不能要求你，对吧？他有意识到自己讲话讲这个段子的时候不太严谨，他自己也说了自己在台湾成长，自己以身为台湾人为傲，但是他是美国人啊，美国护照啊，他说他爱台湾，但他跟这位粉红一样人在美国，所以我觉得可以呛得再更搞笑一点。我觉得就针对他们的官员啊，你赵家人或是他的儿女为什么在美国，圣上的女儿怎么在纽约呢之类的，让他连说话的机会都不敢说。要知道他只要有中国国籍的，而且他还是会回中国的，他在海外大谈圣上的女儿那可是重罪啊。不过他最后呛的最后一句啊，这就是文明人跟不文明人的区别，这才是精髓。没错，一个文明的人不会去逼迫他人认同自己或是强迫成为谁，这就证明了小粉红他自己作为中国人是非常没有自信的，所以圣上才一直强调民族自信，对吧？他才会想让别人成为中国人来一起壮大他这个认同中国的概念。不然说句实话，今天一个很没文化且没水准又脏乱穷破的人呐，大家会敬而远之，粉红你自己也不例外，对吧？还让他成为你的一家人，你确定吗？就比如说你们今天在娶亲的时候，女方看得上男生很差的经济条件吗？你们会说，哎，咱们都是中国人啊，不必在乎，因为你很穷，所以我要跟你成为一家人，我要来照顾你。不会啊，反而是你们会去攀龙附凤。你们自己赵家人的儿女都不想做中国人了，你还想让台湾人去做中国人？而通常逻辑是这样啦，今天一个强大的国家，很多人都会去想加入他，所以赵家人的儿女才过去，都会想成为他的一部分。但是中国这片土地自古以来却是恰恰相反，今天别人强大，中国就会说，哎，你是中国，像蒙古征服了欧亚大陆，中国就会说，成吉思汗，你是中国，你是中华民族，并入中华民族的范围，有没有？当外国势力占领中原统治汉民族之后，然后又以中国现在的角度说，哎，他们都是中国人，非常的搞笑。以前汉正统大陆主权国家应该是大明，对吧？后来被女真后金
大清国给占领了。两国并立时期啊，互派大使表示两国互相承认对方主权归属，只是要互相并吞对方，这并不冲突啦。但后来大陆被大清国给占领统治后，你们又说哦，大清啊绑辫子的才是正统的中国人 ，A real China。现在中共国统治以前女真大清发基地的满洲领土，你还说他是中国人，到底是怎样啊？带大家来看一下，这就是我说的搞笑逻辑。今天我就来说一说这叔父台湾。当时台湾呢是郑家天下，郑成功从荷兰人手里夺回台湾，第二年就去世了。其子郑经私立之后20多年九次和谈，郑经拒不接受统一，他说自己要像朝鲜一样做邦外属国，康熙严辞拒绝。康熙说朝鲜是外国，郑经乃中国之人，不允许以任何形式分裂出去。其实走过了300多年，当然今时不同往日，有人在背后撑腰啊。有人说对岸已经不是当时的对岸了，是啊，但是我更想说我们更不是当时的我们了。以史为鉴，我们一定能够有足够的智慧和能力再次完成统一。你们已经不是当时的你们了。你知道大清花了22年消灭所谓的明政，现在74年、75年了，你是他的3倍有余，快4倍了。你确实不是当年的你所谓的你自己啊，你比当年的所谓你自己还烂4倍，快4倍，对不对？而且你看。大清国就是大清嘛，国家名字就叫做大清，大明就叫做大明，你不能以现在的角度去诠释当时的名字，他们怎么认同自己的，这两者之间就有负面的关系，而不是写这个退位诏书的关系。然后这个粉红又说大清国认为大明国是自己国土离国民之类的诸如此类，这其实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大明有法统继承权，而我占领你国土，只要你有继承权的这个人啊不除啊，未来是有机会振臂高呼大家反清的，所以必须 H 你。所以你刚刚讲的那个什么朝鲜这不一样，朝鲜的人没有大明继承的法统，他们只有这个巡礼啊还有这个服装上面是学大明的，但他们没有大明的血统朱家的继承权。但明政因为他被赐国姓，他有历史好好读一下，朱棣三代皇帝不惜代价北伐以前统治他们的蒙古帝国，这就是正统的关系嘛。一下说郑成功收复台湾民族英雄，一下说郑成功他是反动势力，他到底是哪一个？你有病是不是？带大家来看一下粉红的暖心影片啊。朋友们好，真相了，台湾自由行啊，前两天把这个旧本子换掉的啊，呸，被骗啦。我带着我的身份证到达了这个桂林市公安局出入境大厅啊，一进门我就很积极的跑到了这一排机器，就是我们申请护照去香港去澳门的港澳通行证台湾签注的这个机器。旁边的管理员就过来跟我说，哎，你要去台湾干什么？我告诉他我要自由行，然后他告诉我，哎，现在还没有开自由行哦。好嘛，所以今天白跑了一趟。等恢复了之后，如果你要办这个台湾相关的东西啊，你想要去台湾玩的话，同样是到这个出入境管理局，跟之前办护照的那个视频一样，硬要在台湾前面加个中国，你自己都不想想多搞笑。来自于领土台湾是要办证的，而且台湾还是你们认定的省而已，不是港澳特别行政区。还是说难道台湾是中国的首都，来台湾跟进入北京一样要申请，习惯当奴才要拉台湾人当奴才？你们知道自古以来大陆人民很多时期啊，进入首都是要办通关文书才能入京的，现在也是一样啊。有些事情科技进步了，但文明还是一样。以前大清占领大陆后，汉人也要申请通过才能进入满洲东北的领土，因为那边被视为风水宝地。难道你们也觉得台湾是风水宝地吗？啊，也是啦，毕竟我们的护照比你好用，平均收入比你高，医疗社会福利都比你好，人与人之间也没有中国那样世风日下，难怪要办证。啊，就好像我要去那个 VIP 室一样，不好意思先生，你要有这个邀请卡才能进入哦。我们来点评一下这个台湾人在中国的影片啊。台湾人第一次来大陆那些不被理解的行为，哎呀，走快点啊，那么慢干嘛？哎，有点渴，我买个水弄一下。啊，你买就买啊，不客气干嘛？哎，你要不要买个螺蛳粉吃？你超爱嘛，台湾也买得到。不要是有刚吃。要就是要，不要就是不要，没关系，什么意思？没关系就是不要啊。话都不会讲，你同意了以后教你好了。关系找一种。同意。你台湾人怎么那么爱说不好意思啊？比较有礼貌。对吗？你今天是不是有说要送我生日？对啊，那不好意思，我想要。哎呀，统一之后让你失去温良恭俭让，好不好？这个他说什么统一台湾，这个我就不想聊了啦。我真的觉得很好笑，不礼貌，不还不习惯呢？你是习惯被人家当奴才了是吧？你说话礼貌我不习惯，那你说话直一点，说话直，然后你又玻璃心，就说你说话这么直干嘛？你伤害中华民族感情了，礼貌一点嘛。又觉得你不会好好说话。说那么多不好意思干嘛？你想怎样啊？你到底想怎样？而且说实话，你所谓的温良恭俭让，我们在日本可以非常体现出来。
还有这个所谓以前从中国这边出来的围棋，也是日本发扬光大的，是他率先把它推向全世界的。中国到底有保存哪一个文化是由中国自己本土推出去海外的？都是日韩在推耶，还有台湾耶，你推的什么啊？你文革都格调多少了？我们来看这边贴文说什么。这个留学生说，我在澳洲留学时被房东扣了押金，我们留学中心的老师啊替我讨回来了，我真的哭了一死。下面有个粉红回他，澳洲都是罪犯的后代，不必大惊小怪。结果这个留学生回他，扣我押金的是华人，笑死我了。这就是我说的老乡，老乡背后一枪，坑中国人的还得是中国人啊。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角，下次见，拜。